从今天起，我们来讲讲《巨人的工具》这本书里提到的几个牛人成功背后的故事，看看这些牛人们用什么方法工作、生活，希望能启发你活得更有智慧。我们先看第一个人物，漫画作家斯科特·亚当斯。他的呆伯特系列漫画已经在65个国家，以25种语言，超过2000家报纸转载。亚当斯原本是个办公室文员，刚开始必须每天早上4点起来画漫画，并坚持下来，取得今天的成就。亚当斯分享了最有价值的3条经验。第一条，要为自己建立一个系统，而不是一个目标。亚当斯当年写博客的时候，一边工作一边业余画画和写作，能带来的物质回报非常少。当时他女朋友问他为什么要干这件事，亚当斯当时答不上来。亚当斯后来总结，他做的这个事情不是为了完成一个什么具体的目标，而是为了发展一个系统。目标就好比单纯为画好一幅画，画好了就挂起来，画糟了扔了就是。而系统就好比博客写作，是一个连续变化的东西，或者是一项技能。为了这个系统，你可以做各种项目，你可以要求自己养成什么习惯，你要的不是某个具体事件的成败，而是发展这个系统。亚当斯的博客，具体哪篇文章能不能获得收入，有多少读者阅读都不重要，重要的是能不能让这个系统不断的发展。他写博客没有任何具体的目标。怎么发展系统呢？需要做2个方面的事情。第一，要定期写，不能3天打鱼2天晒网。第二，要把博客当做一个研发平台，在上面做各种写作技术的测试。比如亚当斯测试了不同类型的话题，看哪个话题受读者欢迎。他还测试自己用各种不同的口吻写作，比如愤怒的口吻、幽默的口吻、批评的口吻等等，看哪一种感觉更受读者欢迎。时间长了，博客越写越多，亚当斯的写作系统就成长起来了。后来《华尔街日报》听说了他的博客，就邀请他开个专栏。亚当斯一上手，专栏马上大受欢迎。你看，系统有了，一切都自然发生。亚当斯的第2条经验是，灵感更依赖身体，而不是大脑。如果你写作技术已经比较成熟了，你最关心的就不是怎么写，而是写什么。为了获得新的想法，他每天早上起来之后，先清空大脑，再用新信息灌满大脑。清空大脑就是早餐之后把昨天的一切问题抛到脑后，把整个大脑腾出来接收新信息，然后他就打开电脑看新闻、读文章。他必须从这些日常的新信息里获得下一幅漫画或者专栏文章的素材和灵感。那浏览信息的过程中，你怎么判断哪条信息值得作为素材呢？亚当斯说，你不应该听从大脑的判断，你应该听从身体的判断，因为大脑容易想太多，而身体则是自然反应。看到这条素材，是不是不由自主地笑了？肾上腺素激增，产生强烈的情感波动，那就说明这个东西一定是个好素材。如果你的身体对什么信息做出强烈反应，那别人大概也会关心这个东西。第3条经验是，在自己身上多发展几个熟练的技能。亚当斯说，如果你想取得出类拔萃的成就，你大概有2个选择。第一个选择就是你把自己某个技能练到世界最好，这个非常困难，极少人能做到。第2个选择是，你可以选择2项技能，把每一项技能都练到世界前25%的水平，这就比较容易。同时拥有2个能排在前25%技能的人其实很少。如果你能把2个技能结合起来做一件事，你就可能取得了不起的成就。比如亚当斯自己，他不是世界上画画技能最好的，但是他的画画技能能达到前25%的水平。他写笑话的技能也不是全世界最好的，但他写笑话的技能也能达到前25%的水平。现在他把这2项技能结合此前多年的办公室经验，恰恰成就了呆伯特办公室主题漫画。能同时做到这一点的人实在太少了。所以不管你喜欢什么领域，你要努力成为这个领域的前25%。
然后你最好再加1-2个领域。如果你不知道该加什么领域，你就去练演讲。演讲只要愿意苦练，就一定能练好。如果你是个前25%的程序员，你们公司有很多前25%的程序员，但是你同时还是一个前25%的演讲者，那你天然就是其他程序员的领导。